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佛禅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，什么是亲家？亲家是一类很特殊的关系，他们明明没有血缘关系，但却又是最熟悉的陌生人。有人说亲家亲家亲如一家，也有人说亲家亲家如同冤家。中国的人情关系向来复杂，亲家本就是原本毫不相关的两对父母，由于儿女的关系结成的亲戚。对于儿女来说，他们是最爱的亲人，可对于双方父母来说，彼此可能连面都没见过几回，在思维习惯上存在差异，也在情理之中。但无可否认的是，亲家相处的和谐程度在一定程度上会影响到儿女的幸福感。和睦相处的亲家是儿女感情的催化剂，互相看不对眼的亲家则可能成为摧毁婚姻的元凶。亲家之间要想和平相处，不做这三件事就是最高级的情商。一，不要互相攀比。马歇尔·卢森堡在《非暴力沟通》中写道，与别人比较是悲惨生活的开始。可在现实生活中，很多亲家都难免陷入攀比的泥沼，或许是觉得自己家比另一方有钱，所以更有话语权，或许是觉得自己的孩子更优秀，所以对女婿或儿媳各种瞧不起，或许是看到孩子对另一方父母体贴备至，所以觉得自己被忽视了。这种攀比虽是人性使然，但只会给自己带来烦恼，而感受到父母较劲心态的孩子也会背负上沉重的心理负担。在新居中，顾青雨品性才貌样样俱佳，却被婆婆嫌弃出身不好。当着儿子的面，婆婆总会故意拿她和世交的女儿做比较，说后者见多识广，以此拉踩顾青雨。在聚餐时，婆婆甚至当着亲家的面说，你说这世间要是再倒退个几十年，咱两家能攀亲吗？高傲的态度不仅让顾家父母如鲠在喉，也为小两口最终走向离婚埋下了伏笔。毕淑敏曾说，我会在没有人的深夜深深检讨自己的缺憾，但我不愿在众目睽睽之下把自己像次品一样展览。这个世界上没有人愿意被当众践踏尊严，夫妻俩既然决定走到一起，那么他们的情感、才智和经济基础一定是高度共鸣或者互补的，并没有高低贵贱之分。父母之间不成熟的较劲，只会伤害两家的感情，加速儿女的婚姻走向毁灭。聪明的父母都懂得收敛攀比心，不拜高踩低。他们知道，幸福的日子是过出来的，不是比出来的。把心放宽，把事儿想开，才能把幸福还给儿女，把自在还给自己，彼此无怨无虑地过好这一生。二，不要插手家务。看过一则很有意思的留言，前段时间闺女和老公吵架，回娘家住了几天。我气不过，觉得一定是女婿冤枉了女儿，差点打电话把她臭骂一顿。可没过几天，女婿就找上了门，又是道歉又是做家务，很快就把女儿哄好了。第二天，小两口就手牵手回家了。现在想想，幸亏当初没插手，否则事情一闹大，女儿女婿都尴尬。常听人说，夫妻吵架，床头吵架，床尾和。夫妻俩住在一起，难免发生些磕磕绊绊。但说到底，彼此都是相伴多年的爱人，很多问题用他们自己的方式就能化解。如果父母掺和进来，很容易把小家庭的矛盾升级成两个家庭的对立。有格局的父母都懂得把家务事放手给孩子解决。当年郭晶晶嫁入豪门的新闻引起冲动，有好事的媒体问婆婆朱玲玲，郭晶晶会生几个孩子。本以为豪门一向对后代颇为看重，可朱玲玲却回答，这方面他们自己最清楚，由他们自己决定，言语之中透出对儿子儿媳的尊重。同样，郭晶晶的母亲范玉梅也不会随意介入小两口的生活。看多人眼红霍启刚家族财力雄厚，想通过范玉梅介绍亲戚到霍氏集团工作，可范玉梅却说，霍家公司通过正规程序招人，不能走后门。
可以说，正是因为双方父母的分寸感，所以郭晶晶和霍启刚感情一直平稳甜蜜，成了很多人眼里的模范夫妻。作家文笔青青曾说，每一个美满的家庭里一定会有睿智聪明的父母，他们懂分寸，知进退，分得清何时挺身而出，何时装聋作哑。聪明的父母一定是把生活的主动权交到儿女手上的，他们不会用自己的经验主宰儿女的人生，也不会因为一己私欲让儿女过多的为难，大事给点建议，小事绝不插手，如此才能让各自的小家庭在舒服的空间内收获稳稳的幸福。三，不要走得太近。看到过一则提问，亲家之间有必要处成亲人吗？高赞回答是，如果能处成亲人自然是幸运，但如果实在不认同对方，也别强行处在一起。毕竟都是上了年纪的人，生活习惯和思维模式很难改变，走得太近反倒会增添不必要的麻烦。不能再赞同了，亲家之间是因为儿女结成的关系，在此之前他们没有深入了解过，更没有长期相处过，贸然凑在一起很可能摩擦不断。亲爱的小孩中，方一诺的妈妈和婆婆为了照顾他和小孩住在同一屋檐下，可两个人的相处却令人窒息。方妈妈有列日用品清单的习惯，被婆婆吐槽事儿多，方妈妈喜欢提前一周买食材，婆婆埋怨她一下买那么多菜，食材都坏了。而婆婆抽烟打麻将的坏习惯也被方妈妈嫌弃脏，连小孩都不愿让婆婆碰。气不过的婆婆常跟儿子肖路抱怨，说方妈妈鸡蛋里挑骨头。肖路便劝自己妈妈回老家，没想到她偏不答应，一定要和方妈妈一争高下。到后来，婆婆甚至把小儿子都带来了。这下倒好，六口人挤在一个家里，矛盾再度升级。方一诺埋怨小叔子在家里抽烟，方妈妈指责婆婆养了个巨婴。肖路夹在中间不敢吱声，被妻子痛骂，只知道和稀泥。本来好好的小家庭就这么被闹到了崩溃边缘。曾听人抱怨，家有四老乱成一锅粥，亲家之间走得太近，免不了擦枪走火，影响到小两口的感情。就像石子投入水中，越近的波纹越会互相干扰，人走得越近也越容易产生矛盾。路遥在《平凡的世界》里说，小时候常常把亲戚二字看得比美好而重要，长大了才知道你生活中最大的困难也常常是亲戚们造成的。亲家相处走太近管太宽，往往徒增烦恼，留一些距离多一分理解才是王道。学会包容彼此的差异，别轻易越界，懂得尊重儿女的意愿，不过分干涉，如此两方父母的关系才能融洽和谐，小两口的压力也会减轻不少。很喜欢一句话，一家人最好的状态莫过于父母有父母的天地，子女有子女的幸福，彼此挂念，互不干扰，常常探望，相亲相爱。亲家之间因为儿女的结合而成为亲人，是缘分也是福分，切莫因为一时的幼气伤了双方的感情，也别因为自己的偏见给孩子施加压力。正所谓一家不知一家难，学会相互理解，多多换位思考，对儿女对父母的小家都有莫大的好处。毕竟儿女婚姻美满，长辈平安喜乐，才是一家子人最大的幸福。愿每一个家庭都能珍惜彼此的缘分，和睦相处，享尽天伦之乐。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。喜欢佛禅频道，别忘记点点订阅和转发哦。在这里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